那我们也在今年也特别办了校园犬的一个选拔，我们总共有全国16个县市55个校园的犬猫参加。那我们也发现这55个校园犬猫背后的代表的都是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生命教育的一个故事。校犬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来融合生命教育，另一方面协助现在农委会碰到的这样一个困境。像芝山国小有一只叫蒙奇的狗狗，它就是在特教班协助这些特教班的孩子做更多的学习。在富安国小，他们也借由全校一起公民投票，一种民主的学习，同学愿不愿意一起来认领养校狗校猫，而同学的选择共同的决定是 yes。之后呢，校长还融入教育，告诉孩子你们对这只狗狗有他的责任，所以孩子自发性的举办了他们手做一些饼干，手做一些小点心来卖给家长，替这只校狗来筹措他的饲料费。校犬只是第一步，不是说一个学校养一只两只就没事，重点我们希望可以把很多爱护动物的种子借由这个生命教育的体验在学校里面能够被传散，也就是确实有很多孩子因为接触了学校的校犬校猫，你咬我没关系，然后回家告诉爸爸妈妈我也要去领养，或者是告诉爸爸妈妈，就是像很多孩子跟我说我不要去买，我要去领养，思瑶姐姐你告诉我在哪里领养。所以这其实就是一个无限的扩散的机制。